我们家的新房设计最让我后悔的就是把工具房设计的太小了。今天的任务是继续收拾我的工具房，争取在今天之内把这些全部都收拾干净。你把那些收拾下噻，你在这弄嘛活动脚手洗噻，你看乱七八糟的，也得上天噻。你帮我收拾下，我去找几块板子啊。找不找去找噻。先去找几块像样的木板，看看有没有好一点的。这一块还不错，打磨一下应该很漂亮。哎，我好像发现一个宝贝，这个应该可以用。我是说那个板子打起来悬，我到处都找不到。试一下对不对？哎我操，怎么窄了呢？搞砸了，给它补一下。这个是我2年前做的，还可以用，没有坏，给它装上。公交到螺丝啊。好的。好嘞，搞定。不到重的，要生气的不？啊，没问题。生得起。搞完的。哎呀，终于搞完了，天呐，搞了3天。搞4天了。我搞得好不好嘛？搞得好，辛苦的啊。是不是应该表扬下我？表扬下，慢点晚上给你弄好吃的。也得也得。换火了。换火了，去弄饭去。3天的成果。